客兵中路大王坐你有代志？什么代志啊？这样尔凶凶公公？听讲人类的科技会当利用卫星测量世界每一个所在，咱住的这个秘密环境都会让人类发现咱呢。有这个代志啊？最近常常看到树篮内有人摕一个圆圆的盘，接一条线伫溪仔内，听讲有当测量土地位置呢。哦，原来是安尼啊！大王伫咧倒位，我来向大王说明。大王伫咧水帘洞啦。客兵大王，听讲树篮内有人类伫咧测量土地啊。对啊，你是咱高辈内面上界有地位长老呢，应该知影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。这是人类上新的测量科技，把卫星发射去外太空，运转伫咧地球轨道。人类接收卫星的信号以后，就会当办理测量工作啊！哇，有这么神奇哦！我以前是安怎，咱唔捌看过。实际运作情形，我嘛唔是真了解啊。土地公是管理大地神，大王会当向伊问一下清楚啊。讲了真有道理。张高顺，林州水帘洞，我即摆来去找土地公。土地公，土地公，紧出来啊！原来是齐天大圣，失敬失敬。你是凡间的土地总管，你紧甲我讲，人类已经将卫星发射到外太空，测量阮搞大个所在，安尼是变怎才好呢？原来大神是咧问卫星定位测量的代志哦，唔免急，我慢慢来甲你讲。首先，咱先来外太空看一下，了解卫星是啥物物件。大神，卫星你已经看清楚啊！即马，我甲你讲一寡简单而且重要的测量知识，搁再进一步甲你讲卫星是如何应用伫个测量的工作。好地讲，我已经准备好是要听你讲啊。测量是一切建设的基础，凡是办理各项公共工程，亲像道路、铁路、河川整治、海化线、矿区，也个林区、土地扩张、建物以及防空等等，拢需要办理测量工作。其中测量的工作，如果以控制测量工作是上界重要的。什么是控制测量呢？政府为着要规划土地利用，来办理各项工程建设，或者是厘清民众所有的土地范围，伫个测量进程呢，必须爱先以精密的测量仪器以及计算的方法，确定几个基本点位置坐标。这种方法咱叫做基本控制测量。伫个作业方法，咱会当分做三角测量、三边测量、精密导线测量。遮个是一般传统地测方法。因为测量科技的进步，目前已经发展卫星定位测量。啊，那是基本控制点，以测试等级会当分做一等、二等、三等、四等，总共四级。
那你应该知影什么是基本控制测量，以及卫星定位测量啊吼。哦，原来就是安尼哦。